乡亲啊，大家平安，大家平安。我是曾淼宏詹教授吼，电机博士啦。今仔来遮吼，甲咱乡亲交换知识啦。交换啥物知识呢？来哦 ，Headline： 一生都在说谎的女人蔡英文啦吼。我们今天讲的主题呢，是从蒋经国的政战系统政务啊的831看美军在台湾的831，美军在台湾的831呢，就是张金凤经营的勒马饭店、林口饭店哦。来看啊，张金凤是谁？啊，就是蔡英文的老母啦，因老母吼、哦。专门开卡槽间啊啦，哦，啊就是基鲁河啦，来阮台南市的新丁啦吼，啊就是万家吼，万家迄种吼花西街啦吼，来来来，咱听好，很多的事实啊，形势比人强，我们吼也不必忌讳，我们把这个问题哦拿来吼当一种吼学术性的探讨哦，啊，这里实际就是安尼嘛。有什么好忌讳的？哈，来来来，再听几遍，再听几遍哦。来 ，Headline： 一生都在说谎的女人蔡英文呐、啊。今天我们讲的主题是从蒋经国执行的政战系统政务的831看美军在台湾的831了。啊，美军在台湾的831是体制内还是体制外？啊，当然是哈体制外。美国人、国民党，伊拢也唔讲啊。但是呢，实际上的作业呢，啊，美军在台湾的831就是哈勒马饭店哦，勒马饭店啊，那个老鸨纪晓诶，啊，迄个就是哈张金凤啊，张金凤就是蔡英文的老母哦，来。电机博士曾淼宏是安尼啦吼，咱即摆吼，我们任何的计划的执行都要有法律的依据的啊。这个法律的依据哈，金门、马祖，甚至于台南、凤山的831哈，哎，那是有法律依据的呢。我较早哈，我在国防部干哈计划次长室。我们任何的计划在执行哈，哎，都要有依据的。我们依据是什么？依据我们依据哈，某年某月某日，总长主持的口头的命令哦，或是呢几年几月几日，李登辉总统主持会议的依据啊，这个依据就是我们执行计划的法令依据，这是命令啦哦，宪法。法律、行政命令哦啊，这就是行政命令啊，就是我们整个执行计划的依据了啊。这个831哈、哦，这个金钟乐园、金钟茶室，它的依据呢，就是哈、哦、蒋经国哈、哦、担任国防部总政战部时期哈、哦，依据国防部总政战部颁布的特约茶室设置。以管理办法成立的了哈啊，这个业务呢由总政战部的政务哈承办，好，他呢国家不直接经营，而是由契约方式由民间招聘女性的服务员，或称为适应生，对军队提供性服务了哦啊，承办单位。主管机关呢，就是政战哈，政战哈 ，OK 啊，我们现在已经讲到法令依据了，我们再来谈一下细节。金门当初哈的831哈，最多的时候呢，曾经高达7个地方啊，它分别设置在金城镇的北门、安前、小径、成功、新市里，还有金沙镇的。阳仔、小金门的西仔，哇，小金门呢，列屿呢，离吼厦门上介近的吼。啊，本岛呢，较具规模的有台南区哈，也有吼831特约茶室了，还有陆军第二军团的凤山，也有特约的茶室了。啊，这吼、哦、
我是现在是讲法令依据，因为任何的计划执行都有法令依据，我们把法令依据再找出来，以下我 demo 我重新再到 Google 上面把所有的有关831具有这个考证价值的东西我就搬出来给咱乡亲大家来参考一下，大家用学术探讨的性质啦，中经国经营以他当总政战部主任基于那个时代的意义哦，无多啊，这1949年民国38年哈，因这少年呢为龙用俩兵俩来啊，你叫因人是生理是正常的嘛所以讲不得不成立831啦啊，至于蔡英文因老母张金凤迄个831吼，那是体制外的，那是上下其所，纯粹赚美金外汇的。那个我昨午搁讲吼，讲这个童文勋大律师所写的《总统青春故事馆》吼，我搁看了呢。当年如果你敢这样私底下操作美金外汇，因为张金凤这个美金在台湾的831纯粹是用美金的赚美金的了哦啊，一哈所有台湾831的情形呢的运作情形呢，可能就跟张金凤所经营的美金在台湾的831勒马饭店差不多同个模式啊，只不过呢，因那是饭店级的，饭店级的吼。咱以上吼，以下咱我们来慢慢的探讨吼。831，吼来，我看卖这张相片吼。据我所知哈，有关831的描述哈，这个小毕哈，这个前一阵啊出代志哈，伫遮阳哈，带着中共的人士哈，进入左营金港哈，那个小毕那个叫什么名字，我一下忘记了，哈，这个小毕的故事还怎么样哈？今天哈，把豆岛了，就是豆岛，我们讲的豆岛，他曾经拍过描述金门831的故事啊，我这些相片有时候哈，都取自于可能。豆岛里面他们都用过，我把它拿下来，我让乡亲参考。因为豆岛哈，迄阵咧拍相哈，它也是有考证的，这都是有历史依据。因这可能拢是贯村的主地了，贯村的主地哈，对这种物件哈，他们都可能都哈有开玩笑的性质，但是呢，他们所考证出来的真实性哦，都不要怀疑。都是绝对是真实的啦。好，咱即摆来看这张相片吼，加上吼，你看特约茶室吼，顶管安尼车轮机吼，右边是服务三军呐，左边是吼鼓舞士气啦吼啊，特约茶室这张相片，咱参考一下吼，来咱看这张相片吼，你看吼，这么伟大的大楼，我有讲啊，我曾经到过沈阳吼张作霖的家宅。哇，这个厝是有张作霖家宅的那个气势哦啊，但是比较没有保养啊。咱看这张相片来，咱去看下底这张，你看这个服务台服务台先买票，这个或许是在金门已经被开辟成一个被那个游览的场所了，咱大家参考你看都是先买票，这种买票的方式跟我细汉的时候我住台南，台南有个恩平戏院世界戏院这个真侪戏院卖票，拢参有这种情形咧卖票，中华戏院来，这种戏院你看现在这种相片可能都是大家进去参观来。你看特约茶室展示馆这个也不用太讲就是一个床铺一个床单，那金用的白色床单白色枕头就可以上路了这咱大家拢看有啦来咱各位看一下这张相片还有服务三军什么万岁蒋总统万岁这刚才讲说这张相片可能是在马祖南竿的相片，
吼、哦、啊，互咱乡亲看嘛，哇、哦啊，这口哨口哨警啊，呢，好啊呢，原来是这样子的，这个很多样子，在那时代，在那时候的时代意义，八三幺，哎，就是这种这个样子，吼、哦，就这个，不要怀疑，哎，形势比人强，我一直讲，熟悉的是安尼啊，啊，你要叫我讲袂错，我嘛讲袂落啊，吼、哦、啊，所以讲吼、哦，来，你看嘛，哦，来这边吼、哦，马祖特约茶室。卫官士官长的娱乐券，啊，一张呢200块哦。军环部安全茶室公教娱乐券，哦，啊，一张500块，哦，啊，军环部安全茶室士官兵的娱乐券，哦，哦，啊，这个每张150块，啊，这样我们可以知道哈、哦，军官跟士官。他们是不同场地的哦，这哎我们哈哎还有公教的，还有公教娱乐券呢哦，可能为了国考老师啦哈哎也不一定啦，我讲的哈对不对哈哦，这个我们参考参考哈，来啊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券哈，原来这个券哈，来来军官部安全茶室士官兵的娱乐券。每张150块，这是士官兵的。我民国78年一月哈，服务三军呐哈，而且哈，这三立新闻网哈，安尼个看出来哈，啊，好难哦，遵守纪律，凭剑入仕哈，好安尼。所以讲，在那个时代，这是有法律依据的，任何计划的执行都要有法律的依据哈，来。这个试应生的票价表、哦、安全军官票80张，山外军官票50张，士官兵票30张、哦，啊，这个票卖票哈、哦，都有分阶级的啦，有分阶级的哈、哦，啊，这啊，我想哈、哦，张金凤经营的勒马卡哨警啊哈，应该不是卖票，应该直接用美金直接嘿。美国的越南大兵哦，从越南哦直接空运来台哦，啊直接哈啊，甚至哈这个童文勋大律师那个哈总统青春故事馆都有讲呢，哎，人家越南大兵哦，为了红阿婆啦，因太太用了对美国飞过来，啊讲住伫了勒马饭店，讲半暝两点，讲来行弄门啦，弄门讲要共细查囡仔入去啦，啊，这夭寿啊，真正哦，啊，甚至哈，昨天佟大律师都讲嘞，还曾经发生命案，为什么？因为美军大兵熊会搓残，啊，台湾的酒肉哈，他不堪虐待，哇，那堂门杀人啊，开开门，讲要跳落去呢，啊，都闹到警察局呢，啊，所以说哈，很多哈。这种哈卡哨警的故事哈，我们也不得哈不后面描述。这是东引守备区的特约茶室，士官兵的娱乐券，当日有效。哎、欸，拜托哎，你今仔你买票啊，多电话你买哈，多人叫你赶紧回去哈，回去处理代志。哎、欸，当日有效，今天晚上12点过去，对不起，嗨，你这张票买了也是白买。啊、所以说哈，遵守纪律，凭券入仕哈，这票哈，咱大家乡亲参考啦。来，好，这个服务所则，我昨看这个服务所则，看一下哈，业者怎歪意呢？来来看卖服务所则哈，总共10条了，啊，这10条哈，来咱一条来看卖，看了以后你就知影讲哦，当年哈。好，上世纪的50年代到80年代，他们哦经营831的服务所则。第一，购票需出示军人身份补给证。哦，夭寿啊，无补给证的哦，无法度人做代志哦，吼，无法度人买票哦。每张票限当日使用，逾期作废。吼，啊，第三条，嘿，有够怕啊！你看嘛，每次。使用时间15分钟，超过需补票，夭寿啊！15分钟，拜托诶，15分钟吼、哦，你若收破面，那是恁家的代志。15分钟，第四，不得携带枪械武器。嘿，有诶，士官电话咧，校尉兵你要请假咧，安尼长枪短枪一起来。哎，对不起，请你不要把枪械刀具带入房间来的。五，确保军事机密啊，不要在房内。谈论公务。第六，小心匪谍
随时减速潜伏敌人。第七，防患性病，请戴保险套。第八，注意卫生，事前用肥皂水冲洗局部。第九，事前多喝水，事后要小便。夭壽啊！好，真正继续迷疑，应该交代，拢甲你交代啊清楚。第十，不得使用暴力，不能用手抠，不能嘴吸，不能使用器具。好、哦，夭壽啊！这个吼、哦，讲医官呢，人诶。哎，姑娘哦，伊那送啊，你阳关啊，这种呐，阿是讲吼，他有规则，有规则先写，按照规则 follow 这个路来走吼、哦、啊，所以讲吼，这我我这有那难得找到这个资料呢，你 Google Map 吼、哦，你爱 Google 啊，那个 Google 落去吼、哦，我无想着讲会当找到这张啦，执行的内容吼、哦，啊，互咱乡亲吼，我们用学术的态度来看，吼、哦、来看，啊，至于吼、哦。不得使用暴力啊！可能哈、哦，张金凤经营的美金八三幺乐马饭店就是有人使用暴力，所以发生酒女哦开窗户准备跳楼出去哦啊！所以讲哦，这个美国人哦可能在越南战场哈受过挫残呐哦啊来到哈、哦、台湾哈、哦、对这个哈、哦、乐马饭店来，咱过来看掉哈、哦、金门金钟乐园金剑厨具啊。少女被诱上前线，皮落生癌不堪闻，劳保判刑仅十月，傅园慧认为太轻了。吼、哦，我看了这张吼，好加载呢，看清楚了。来，我念一个，给咱乡亲哦，安参考的吼。金门前线的金钟乐园也爆发出吼、哦、收容处置的案子。年仅十六岁，夭壽哦，十六岁的江姓少女哦，这个某某某被游志乐送到金门卖淫了，三个月内接客3000余人，夭壽哦，十六岁啦！你看嘛，这真正未成年，十六岁吼，算起来是安那嘞？七六十三，十六岁多高三啊？高三啊！吼、哦，游志乐称吼。没有强迫将你，且把责任推给金欢了。士林婚宴依法验人依妨害风化罪判处哈、哦，他十个月有期徒刑。十六岁，高中毕业，来讲说你去金钟乐园，讲上一金门，或者哈啊，至于哈、哦，美金在台湾的八三幺有没有这个情形哈、哦？啊，我都唔知啊。啊，所以讲老乡亲哈、哦，来。啊、所以说以上哈、哦，国内八三幺的情形，啊，张金凤哦，蔡英文老母他们干了没有？我不晓得，哦，啊，可能哦，需要阮乡亲哦来给咱报告一下。啊，昨暗吼，啊，昨暗吼，我有讲着，说彭文正彭教授，看我咧开这个视讯会议的时候吼，制宪建国的视讯会议的时候呢，他一直在讲说吼。哦，我现在身体哦非常难过了，那喉咙啦、哦、大概什么啊？据我所知哈、哦，奥密克戎，他说他也承认他可能已经染到了奥密克戎啊。这个奥密克戎哈、哦，昨天哦我这样一讲，而且哈、哦，美东新泽西的新 New Jersey 的王爱兰医师哈、哦，他就哈、哦，email 给我了。哦，寄来了，对，这个彭博士的关心呐、啊。吩咐呢，彭批呢打电话哈、哦，因为哈、哦、王爱兰哈、哦，王爱兰医师哈、哦，一关心的彭批呀、啊。啊，事实上呢，王爱兰呢，他是一个内科医师，他就讲了、哦、有关得病治疗的建议，因为一刚刚哈奥密克戎。因为哈、哦，可能彭批呢得到了奥密克戎啊，他是一个内科医师啊啊，所以说王爱兰就这样哈、哦，好、哦、email 给我啊，顺便也给彭批，他就讲到哈、哦、有关彭批得病治疗的建议啦，因为哦王爱兰医师哈、哦，他是内科医师啊，过敏及免疫 sub specialty 专家啦。啊、而且王爱兰医师、哦、
他是内科医师，他的博士论文就是写免疫的专题呀、啊。他治疗过很多像武汉中国病毒的这种患者啊，所以他就给出了建议说他给彭文正彭教授，他就直接建议这个不用太紧张。美国呢，尤其纽约以及纽泽西，纽泽西王爱兰医师的美东的纽泽西，武汉病毒到处都是啊，可是都是轻微的。现在是与病毒和平共存的时候，每天快快乐乐的出去吸一点点的病毒，等于是接种一次疫苗，出去90天等于接受90次的疫苗了，抗体越来越高，越有保护力，没有危险。在所比接种强的辉瑞以及莫德纳的疫苗呢，是有危险的。如果害怕，整天关在家里，再打第3或第4针，抗体呢还是会降到零。拜登是左派，他是坏蛋，想利用疫情恐吓老百姓，控制人，拼命叫人家打疫苗，打1剂、2剂、3剂、4剂，然后呢，他可以从药厂赚到钱。现在呢的美国就凄惨了，所以讲王爱兰医师他是内科他是内科专治这个中共的武汉病毒他是博士，乡亲呐，21世纪的这代志咱大家爱相信专业啊，这个专业的意见，都只甲咱乡亲来讲了，咱大家乡亲哦，要听唔听？阮这个博士级的我们已经跟你讲了，王爱兰医师他是内科，他是专业，他是权威哦，爱听不听都已经讲了来，现在有一个周先生，他就说了，咱的乡亲朱先生他就讲了，他看我的 YouTube 节目啊，看到说彭批得病了，得病毒了。要求啊，怎么突然曾博士的影片全部都变黑了啊？我就讲啊，今嘛蔡英文因这寡唐凤又被唐小姐搞了。唐凤到底是查甫啊查某，我是看拢无。我有一边去甘蔗医护，跟你讲，我看到唐凤呢，唐凤对甘蔗医对面那里行过来，我有看到这怎么会穿着裙子，头发留的那么长？要求啊！他说曾教授，我看你讲到彭批的时候呢，整个荧幕就变黑了。我就讲啊，要求哦，他那个应该都已经程式都已经设定好了。我的影片，他在 screen SCN 那个指令是这样 ，SCN 等于黑色啊，我的荧幕就全部被黑屏的啦啊，所以讲这种代志阮这电脑诶，阮这网络诶，阮就了解，就很容易下指令，而且又有乡亲跟我讲说，奇怪，曾教授，你的 YouTube 下面都没办法留言呢。我在彭文正那边，彭批，我在童文勋童大律师那边也不太能留言。你的曾教授，你的东西我都没办法留言啊！我确实很多乡亲给我很多留言，但是呢，留言永远都是那几句那几个人呐、他说他要留言都留不下去，打不进去啊！这个东西在网络上对我们来讲就简单的啦 ，no input， no data input 就解决的事情。这是阮网络的技术来咧，就简单的代志啦。还有啦。林北现在要来测了，测啥人？测那个高雄移民署高雄收容所那个大队长，以及移民署专勤队的消分队长。这个大队长真歹呢，我请乡亲给咱这位道啰嗦一下，道啰嗦一下，到底这个大队长这个移民署据我所知，他不是陆军官校的。只要是官校系统的话，我们一查他的级别，
他的兵科，我们就可以查出来。我来讲来，你那个半炮啊，这个大队长哈、把这个胡海波，他是维权人士呢，搞胡海波啊，呛啊！我来讲啊，你不是很会直播吗？你在直播给我看吗？啊，这个专勤队的，尤其这个专勤队的肖文队长，我很怕，敢怕啦！我都唔知啊，我来讲，我做啊中华民国上校军官啦。哎，我从来对我的部下，林北唔捌敢怕过。夭寿啊，好啊，夭寿啊！看这个吼，咱中华民国操军官，你大队长你很大，很大，很大出来。我昨来领导给你放炮啊！所以讲拜托拜托个。南区移民署南区收容所的大队长就是第二把手，还有移民署专勤队的消分队长，快去过去上面小叫小，叫出来叫出来！你来领导给放炮啊！拜托拜托个，倒茶一道啊！尤其今仔日上个重要是安怎？别讲这两颗卡小，上面卡小。从胡海波就讲了，胡海波他随时都跟我们他虽然被送回去啊，他有生命危险，但是呢，他从网络上啊，我一传话给他，他马上就回我了。他说哦，从网络上查询，他明明是在哦小港机场那天哦，我们开记者会，我们是6点到8点半9点，不到3个小时啊，我在怀疑哈、现场有哈、收容所哈、移民署那边派过来的间谍了，细胞了，在那边看，应该现场是没了，应该因为看到我的转播了。我们那个转播里面，我们有提到，哦，说哦，我们哦马上坐高铁绕廊，坐高铁去包围哈、南区的收容所了。结果我们在讨论的过程哈、我记得哈、好像没有 YouTube 出来呀、结果呢，马上不到3个小时，胡海波在半夜一等，我们8点结束，不到4个小时啊，胡海波在晚上一点，凌晨一点的时候呢，马上被叫醒，叫醒以后呢，就送哈、机场的警闭室啊，夭寿啊，他因惊阮吼去包围收容所了。收容所南区的收容所，他赶快把胡海波包一包哦，全身带个钢盔包一包呢，就把他送到机场去了，而且把胡海波身上所有的现金给抢了了了。你看嘛，咱中华民国的这个草官员吼，讲甲人吼，中国人甲中国人的钱呀，讲人抢了了了，抢了了了，你看嘛，讲吼人抢啥，用什么名义呢？说哦，他在收容所的饮食，假人几千，港抢几千，17000了。啊，说哦，小港飞厦门的机票港抢满杀了。胡海波他亲自查，他说从厦门，哦，飞高雄小港，新台的人民币哦，700到900了啊，700到900哈，想盖给他4500呢，无到4500，讲港抢满杀去了。中华民国的政府官员 officer， 我感觉人个中国人哦，倒去哦，死我都唔知啊！啊，你讲抢钱，真正哦，见死不救哦，已经是不得了，不，真正是哦，已经是就无咱行公义、好怜悯了。见死不救哦，真正是哦，下一辈子你就他妈的。竟然把人家回去把人家收身了，刚抢13000块的机票钱，用机票钱的名义啊，实际呢，其中机票钱上盖贵，900块人民币啊，从厦门回小港900块人民币啊，如果汇率哦乘上5或者乘上4，上盖贵，才4500，你讲抢满杀，中华民国吼，你蔡英文，你下底这蔡英文够烂了。哦，中央政府总预算哦，夭寿啊！全部拢袂使，恁爸安那开？恁爸党库通国库，国库通家库，通什么库？通蔡英文的他的家库。这民主时代啊，吼、顶世纪蒋介石的时阵呢，伊也唔敢安尼做呢。讲安尼讲，安尼吼，中央政府总预算2.5兆，2.2兆就全部吼、禁户恶毒，你别敢垮，
林北安那走的是安那走，这真正哦，蔡英文真正是蔡泽天呢，啊，然后武则天就是蔡泽天呢，啊，因为哦上梁不正下梁歪了，吼、哦、啊下底人吼、哦，我那对于恶呢，哎，你有你捞钱的办法，我们在下面也有捞钱的办法，反正这些哈、哦，中国人啊要倒去倒去厦门啊，把他身上的钱全部抢光啊，啊，这就是咱中华民国，吼、哦。哦，这懒民政府了，吼、哦、啊，所以讲吼、哦，南加哥的徐先生就讲吼、哦，贪位有受博士证了，奴才的训练苦了，虎燕的补习班了，国际公认的假博士 ，LSE 哈、哦，英国伦敦大学坦承没有蔡英文的任何资料啊，哦，来了，国际公认的假博士了，哦 ，LSE 坦承没有蔡英文的任何资料啊，博士。吃较歹的啦，博士，你们读稿机，我们吼，阮做啊博士，我若要演讲，我们会把 headline topic 一二三四，吼，全部把它写下来，继续迷你把 topic 写出来，写出来以后，我们按照 topic 去讲，这是正常。像蔡英文还要读稿机，电小的戏啦。啊，昨有啦有啦吼，这个黄亮生吼，这个网友伊就讲吼，国民党吼。不挖论文门呐、啊，真的是很难重返执政的。啊，我咧讲讲朱立伦，朱立伦咧放水啦。我从头到尾吼，我唔知啊吼，国民党这么烂啦，我唔知道国民党吼，他要当个在野党，你也要称职一点，最大的在你要称职一点啦。像罗志强，罗志强吼，当初817万票出来讲吼，恁爸拍死都无相信讲817万票啦。罗志祥还飞机飞到美国去，没有坐票了。蔡英文没有坐票，民主进步党没有坐票。哎，伊刚刚倒来台湾讲，伊刚刚倒来台湾讲，人迄吼冻袂掉哥，人迄吼接生力都从两个角度，从他们分别从两个角度来叙述吼817万票的不可能。啊，我看看，哎，冻袂掉哥那个电脑程式。Dominion 电脑程式控制了整个开票的结果。哎，我看啊，这个作票嘛，完全是由程式控制的，而且这个程式哈、哦，让人家看了人溜出来的物件，那个冻美条哥还把那个程式哈、哦、写出来，公布在 YouTube 上给大家看的了，而且一票都不差嘞。哎、欸，这看我看了这票嘛，啊，罗志祥还跑到美国跟美国的那些蓝营深蓝的吼、哦、威胁恐吓，说没有做票，夭寿啊！罗志祥，马英九的人吼、哦、啊，所以讲啊，这个代志咱雄心参考啦，哦啊，所以讲吼、哦，甚至，甚至我都感觉吼、哦，啊，这国民党较早我所认知的国民党哦，足可恶嘞，足阿爸嘞，哎、欸，即嘛吼。这朱立伦所控制的，这个在野党吼，看阮这个第三势力的，看国民党袂爽，阮也看袂落啦，怎么会有在野党这样干呢、啊？啊，干到吼啊，真正啊，这国民党是因家的代志，和我无关系啦吼。OK， 来了，这张阿德他漫画的漫画就这样子吼，双顾春沙娇，蔡英文哦选举胜三招了，抹红抹黑。加傻超了，别找我辩论，我要读稿机了。啊，蔡英文这种叫嚣，这一旦恭喜破书，您别个没得信的。我跟你讲，他连高中的程度哈，高中是不是中山女中怎么进去，我都怀疑。啊，所以讲雄心呐，破书，所以讲哈，今仔日看咱雄心高下地区，从蒋经国的政战系统、政务。经营的831吼，咱来参考一下美军831的负责人哦，哎，这是体制外的勒马饭店，哎，负责人劳保专门负责技巧哎，张金凤，哎，张金凤什么人？什么种人物？蔡英文的老母，所以讲咱台湾即马是一个吼。是一个因家经营卡烧经啊，赚大钱的人在做总统嘞。啊，伊自细汉吼，看因老母吼在经营这种吼，美军在台湾的831吼，看这啊，
伊的人生，我都讲过，伊的人生哦，几个座右铭，尬，很敢呐、啊，足尬哦。因老母哦，经营美金的卡槽金啊，美金在台湾的 under table 的卡槽金啊，一定要敢嘛。第二呢，扑杀火山孝子，一定要骗，一定要骗，哦，敢骗，再加上不要脸啊，这里蔡英文起码对咱台湾敢。骗不要脸，我讲的对唔对？看咱乡亲交换知识吼，啊，有啥物人有意见，请来下底吼来给我留言，啊，我吼哎悉心接受，大家吼从理论、从实际来探讨，你也不要跟我讲什么三从四德啦，你要跟我礼义廉耻、四维八德，你都卖花公仔啦，今嘛蔡英文是哦礼义廉。啊，通通没有礼义廉，通通无耻，无体呀，无体，台湾人讲的无体啦，礼义廉无耻，吼、哦、啊，以上吼，看咱乡亲交换知识 ，OK， 三九八二马子，谢谢。